各位好，欢迎来到美股坐标系。今天这一期我们聊聊一家曾经濒临破产边缘的芯片巨头，股价从17美元暴涨到44美元，一年狂飙84%，跑赢英伟达和 AMD。更离谱的是，美国政府直接掏89亿美元入股，拿下近10%的股权，把一家私营公司变成了国有控股。这家公司就是英特尔。2025年，当所有人都在唱衰 Intel 的时候，它却上演了一场惊天大逆转。这个曾经的芯片霸主到底发生了什么？美国政府为什么要救它？普通投资者现在上车还来得及吗？我们先来回顾下英特尔是怎么从芯片之王到行业笑柄的。要理解英特尔这次翻身仗有多震撼，咱得先看看它之前有多惨。2024年底，英特尔的股价跌到了 17.67 美元。要知道，这家公司在2000年互联网泡沫时期，股价最高冲到过75美元。20多年过去了，不仅没涨，反而腰斩再腰斩。更惨的是，他眼睁睁看着英伟达从一个做显卡的小兄弟，市值超过自己10几倍。AMD 这个曾经的手下败将也翻身农奴把歌唱，市值一度超过 Intel。Intel 是怎么沦落到这步田地的？其实就是错过了2次关键转型。第一次是移动互联网时代，当年 iPhone 横空出世的时候， Intel 还在守着 PC 市场的那点存量份额，结果高通异军突起，把移动芯片市场全吃了。第二次更致命，就是 AI 时代。2016年，英伟达的黄仁勋就开始疯狂压住 AI 芯片，而 Intel 还在纠结要不要做独立显卡。等到 ChatGPT 火了，数据中心全都抢着买英伟达的 GPU， Intel 只能干瞪眼。更要命的是制程工艺，在14纳米时代之前， Intel 是行业绝对的技术领导者，但从10纳米开始， Intel 就遇到了瓶颈，一卡就是好几年。而台积电在这段时间里狂飙突进，先是7纳米量产，然后5纳米、3纳米接连突破。Intel 眼睁睁看着自己的技术优势被台积电反超，市场份额也被蚕食殆尽。到了2024年， Intel 已经连续亏损好几个季度， CEO Pat Gelsinger 被董事会直接炒掉。那时候市场上都在传 Intel 要么被收购，要么就分拆卖掉。股价17美元，整个公司的市值只剩700多亿美元，还不到英伟达的零头。所有人都觉得这家曾经的芯片之王已经彻底完了。但就在所有人唱衰的时候，美国政府出手了，而且出手力度之大，超出所有人想象。2025年8月，美国政府宣布了一个震撼市场的决定，通过芯片与科学法案向英特尔投资89亿美元，换取英特尔 9.9% 的股权。这不是贷款，不是补贴，而是直接入股。美国政府成了英特尔的第2大股东。如果再加上其他形式的支持， Intel 从政府那里总共拿到了111亿美元。这在美国历史上几乎是前所未有的。美国政府上一次大规模入股私营企业还是2008年金融危机时救通用汽车和 AIG。 现在拜登政府把同样的手段用在了芯片行业。为什么？首先，这是国家安全层面的考量。大家知道，全球 90% 的先进芯片都是台积电生产的，而台积电在中国台湾，美国人天天担心台海局势，万一出点什么事，整个美国的芯片供应链就得瘫痪。国防部的导弹、战斗机、AI 系统全都要用到先进芯片。不夸张地说，芯片就是现代战争的子弹，你总不能把子弹生产线放在别人家里吧。其次，这是产业政策的必然。拜登政府在2022年通过了芯片与科学法案，总共拿出520亿美元，要振兴美国半导体产业。但钱撒下去容易，怎么确保这些钱真的用在了刀刃上？ Intel 就是最好的抓手。因为 Intel 是美国本土唯一一家既能设计芯片又能制造芯片的综合性厂商。 AMD、英伟达、苹果、高通这些公司虽然能设计，但都要找台积电代工。只有 Intel 有自己的晶圆厂，有完整的产业链。第三，也是最现实的， Intel 已经到了生死存亡的关头。如果政府不救， Intel 很可能会被迫放弃制造业务，变成一个无晶圆厂的设计公司。那美国本土的先进制程产能就彻底没了。与其让 Intel 倒下，不如直接入股，把它变成国家队。有意思的是，这笔交易的设计很巧妙。美国政府原本承诺给 Intel 85亿美元的补贴，但 Intel 一直没能完成约定的建厂任务，进度严重落后。于是政府换了个玩法，你既然拿不出成果，那我就不给现金补贴了，直接换成股权。这样一来，政府既能监督 Intel 的经营，又能在未来 Intel 翻身时赚一笔。Intel 也松了一口气，起码不用担心资金链断裂了。
新掌门人的铁腕改革，光有钱还不够 ，Intel 还需要一个能带领公司走出泥潭的强人。2025年3月，董事会请来了行业老兵陈立武担任 CEO。这位新掌门一上任就给全体员工写了封信，开宗明义，没有空白支票了。陈立武是谁？他之前是全球第2大芯片设计工具公司 Cadence 的 CEO， 在半导体行业浸淫了几十年，人脉深厚，手腕强硬。他一上台就开始大刀阔斧的改革。第一刀，砍项目。Intel 之前摊子铺得太大，什么都想做，结果什么都没做好。陈立武直接砍掉了德国和波兰的晶圆厂建设计划，俄亥俄州的工厂也大幅放缓。这些项目动辄几百亿美元投资，但短期内根本看不到回报，还不如集中资源攻克最核心的 18A 制程。第二刀，裁员。2025年 Intel 进行了大规模裁员，数万名员工被裁掉，这在 Intel 历史上是罕见的。以前 Intel 是出了名的养老院，员工福利好，工作稳定，但现在为了生存必须压缩成本。陈立武的逻辑很简单，公司都快倒了，还谈什么人文关怀？第三刀，聚焦核心业务。 Intel 以前有一堆边边角角的业务，什么物联网、自动驾驶、5G 调制解调器，看起来很炫，但都不赚钱。陈立武把这些统统卖掉或者砍掉，全力压住2件事： PC 和服务器 CPU 以及 18A 制程的代工业务。这3板斧下去， Intel 的季度亏损开始收窄。到2025年第3季度 Intel 终于扭亏为盈，单季度盈利9000万美元。虽然这个数字和英伟达动辄几十亿美元的利润比不了，但对 Intel 来说，这已经是近2年来的最好成绩了。更关键的是，陈立武的改革让投资者重新看到了希望。市场最怕的不是公司亏损，而是看不到方向。陈立武用实际行动证明 Intel 还没死，还在努力翻身。18A 制程背水一战的技术豪赌。那么 Intel 翻身的核心武器是什么？就是 18A 制程。18A 是什么意思？ A 代表 I Angstrom， 1I 等于 0.1 纳米，所以 18A 就是 1.8 纳米制程。大家可能听过台积电的3纳米、2纳米， Intel 的 18A 就相当于台积电的2纳米，是目前全球最先进的制程之一。为什么说 18A 是 Intel 的生死之战？因为在10纳米时代， Intel 已经被台积电甩在了身后。如果 18A 再失败， Intel 就彻底没戏了。但如果 18A 成功， Intel 就有机会重新夺回技术领导地位。2026年1月5日 Intel 在 CES 上正式发布了基于 18A 制成的 Panther Lake 处理器，也就是第3代酷睿 Ultra 系列。这是全球第1款 18A 制成的消费级芯片，意义非凡。搭载 Panther Lake 的笔记本电脑预计1月底就会上市。更让人意外的是，2025年英伟达宣布向 Intel 投资50亿美元，而且双方还要展开深度合作。这个消息刚出来的时候，整个业界都懵了。要知道，英伟达和 Intel 可是竞争了几十年的老对手。在 GPU 市场，英伟达吊打 Intel； 在数据中心市场，英伟达的 AI 芯片也把 Intel 挤到了边缘。现在，英伟达不仅要投资 Intel， 还要合作开发产品，这是什么操作？其实仔细想想，这事儿对双方都有好处。对英伟达来说，它现在最大的问题是产能不足。全世界都在抢英伟达的 GPU， 但台积电的产能有限，根本供不上。而且把鸡蛋都放在台积电一个篮子里，风险太大。如果能让 Intel 帮忙代工一部分芯片，英伟达的产能压力就能缓解。而且英伟达的 AI 芯片需要搭配 CPU 才能工作。以前英伟达都是自己设计 CPU， 但说实话，设计 CPU 不是它的强项。现在跟 Intel 合作，直接用 Intel 的 CPU， 省事又高效。对 Intel 来说，好处更明显。首先，拿到了50亿美元的真金白银，救命钱到账。其次，跟英伟达合作，等于给 18A 制程找到了一个超级客户。如果能帮英伟达代工芯片，其他公司看到了也会排队来找 Intel。最后，在 PC 市场， Intel 的 CPU 搭配英伟达的 GPU 组合全打出去， AMD 的市场份额可能会被蚕食。所以这笔交易是典型的强强联合，各取所需。市场看到这个消息后， Intel 的股价当天就大涨了 10%。 说到这里，咱们来总结一下看涨 Intel 的几个核心逻辑。第一，政策红利。美国政府已经把 Intel 当成了国家队，不惜代价要扶持它。除了89亿美元的股权投资， Intel 还拿到了30亿美元的国防订单，专门为美国军方生产芯片。未来如果 Intel 遇到困难，
政府还会继续输血，这相当于给 Intel 买了一份保险，下线被拖住了。第二，技术突破 ，18A 制程的量产证明 Intel 在技术上还没有掉队。如果 Panther Lake 和 Clearwater Forest 的市场表现不错， Intel 就能重新夺回一部分市场份额。而且 18A 只是开始， Intel 的路线图上还有更先进的 14A、10A 制程，如果这些都能按计划推进， Intel 的技术优势可能会重新建立起来。第三，代工业务的潜力，全球晶圆代工市场规模超过1000亿美元，而且还在快速增长，台积电一家独大，占了 60% 的份额。Intel 如果能分一杯羹，哪怕只占 10%， 那也是上百亿美元的收入。而且代工业务的利润率比卖 CPU 高多了，因为客户会为先进制程付溢价。第四， AI 浪潮的机会。虽然在 AI 芯片上 Intel 已经输给了英伟达，但 AI PC 这个市场才刚刚起步，搭载 AI 功能的笔记本电脑需要更强的 CPU 来处理边缘计算任务。Intel 的 Panther Lake 就是为 AI PC 设计的，最高可以达到180 TOPS 的 AI 算力。如果 AI PC 在未来几年大规模普及， Intel 作为 CPU 龙头必然会受益。第五，估值修复的空间。虽然 Intel 股价从17美元涨到了44美元，但市值也就2000多亿美元，相比英伟达的3万亿美元还有巨大的差距。即使 Intel 只能恢复到全盛时期的1半水平，股价也有翻倍的空间。说完了看涨的逻辑，咱们再来看看风险。投资这东西，看涨逻辑讲得再好听，该有的风险一个都不会少。Intel 现在虽然在翻身，但前路依然充满荆棘。第一个风险， 18A 制程的不确定性。虽然 Panther Lake 已经量产，但规模化生产的稳定性还有待观察。如果良率下降，成本失控，或者性能不达预期，市场信心就会崩塌。要知道 Intel 在10纳米时代就是因为良率太低，导致产品一拖再拖，最后错失了整整一代市场机会。第二个风险，竞争对手太强。台积电的2纳米制程预计2026年底量产，三星的2纳米也在紧锣密鼓推进。如果台积电和三星抢先一步量产， Intel 的 18A 制程就没有任何优势了。而且台积电的客户忠诚度极高，苹果、AMD、英伟达都是它的铁杆粉丝。Intel 要从台积电手里抢客户，难度不是一般的大。第三个风险，代工业务的盈利能力存疑。虽然 Intel 宣布要做代工，但说实话，它在这方面没有任何经验。台积电之所以能成为代工之王，不仅仅是技术强，更重要的是服务好、交付稳定、客户信任。Intel 能不能做到这些，还是个问号。而且代工业务需要巨额的资本投入，动辄几百亿美元建厂，回本周期至少5到10年。Intel 现在账上的现金够不够烧，这是个大问题。第四个风险，政府补贴的可持续性。虽然芯片法案总共有520亿美元，但这笔钱是分批发放的，而且附带了一堆条件。比如拿了补贴的公司10年内不能在中国扩大产能，不能回购股票，高管薪酬也有限制。如果 Intel 哪一条没做到，补贴就可能被收回。更麻烦的是，2025年特朗普重新上台后，曾经公开批评芯片法案是糟糕的政策，扬言要废掉它。虽然最终没废成，但特朗普政府大幅裁减了负责执行芯片法案的商务部团队，40%的人被裁掉了。这意味着未来资金发放可能会更慢，限制会更多。第五个风险，管理层的执行力。陈立武虽然有魄力，但他才上任不到1年，很多战略还在执行当中。如果哪个环节出问题，比如新产品跳票、工厂建设延期、大客户流失，投资者的信心就会动摇。Intel 过去几年已经失信太多次了，市场不会给他太多试错的机会。最后一个风险，也是最容易被忽视的，就是宏观经济。PC 市场已经饱和，出货量连续下滑。虽然 AI PC 是个新故事，但消费者愿不愿意为此买单还不好说。如果经济衰退，企业和个人的 IT 预算都会缩减， Intel 的营收就会受影响。而在服务器市场，云计算巨头的资本开支也在放缓。微软、亚马逊、谷歌虽然还在大举投资 AI 数据中心，但传统服务器的需求已经见顶。Intel 如果不能在 AI 服务器市场站稳脚跟，营收增长就会乏力。那么 Intel 到底值不值得投？我的看法是，这取决于你的投资风格和风险承受能力。如果你是激进型投资者，喜欢高风险高回报，那 Intel 确实值得一赌，因为 Intel 现在就是一个期权。如果 18A 制程成功，代工业务起飞，
AI PC 爆发，股价翻倍不是梦。但如果这些都没实现，股价也可能腰斩，风险和收益都很高。赌对了一夜暴富，赌错了关灯吃面。如果你是稳健型投资者，那 Intel 可能不太适合你，因为 Intel 现在虽然在翻身，但还没有完全走出困境。公司的盈利能力还很弱，现金流也不稳定，分红更是停了好几年。如果你追求的是稳定的股息收入和确定性的增长，那还是去买微软、苹果这种巨头更保险。但如果你是价值投资者，喜欢在别人恐惧时贪婪，那 Intel 可能是个不错的标的。因为市场对 Intel 的预期已经跌到了谷底，任何一点超预期的好消息都可能引发股价大涨。而且 Intel 的账面价值、品牌价值、技术储备都还在，破产的概率很低。只要有耐心，等个3-5年，说不定真能等到柳暗花明。还有一点要提醒大家， Intel 的下一次财报是2026年1月22日，也就是2周后。这次财报非常关键，因为会首次披露 Panther Lake 的销售数据、18A 制程的良率情况以及代工业务的最新进展。如果数据好，股价可能会再涨一波；如果数据差，可能会大幅回调。所以现在买的话，要做好短期波动的心理准备。说到底， Intel 的故事其实是美国芯片产业的一个缩影。在全球化的时代，美国公司把制造外包给了亚洲，换来了短期的利润最大化。但当地缘政治风险上升，供应链安全成为头等大事时，美国政府才发现，原来本土已经没有先进制程产能了。于是他们开始砸钱，试图重建美国的半导体制造业。Intel 就是这场豪赌的最大筹码，成功了，美国就能重新掌握芯片供应链的主动权， Intel 也能浴火重生。失败了，美国可能就要永远依赖台积电，而 Intel 也会彻底沦为二流公司。这场战争才刚刚开始，2026年会是决定 Intel 命运的关键一年。Panther Lake 能不能打开市场， 18A 制程能不能稳定量产，代工业务能不能拿下大客户，这些问题的答案将在接下来的12个月里逐一揭晓。作为投资者，我们能做的就是密切关注这些进展，理性分析数据，做出自己的判断。既不要被市场的狂热冲昏头脑，也不要被短期的波动吓破胆。Intel 的故事告诉我们，再强大的巨头也可能跌落神坛，但只要没有彻底死亡，就有翻盘的机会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。如果各位觉得还不错，别忘了订阅和开启小铃铛。如果你对 Intel 有什么看法，或者想让我讲具体哪只股票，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。咱们下期见。